报警。 喝了这么多酒，喝完这个能舒服一些。这醒酒汤真好喝，等到了蜀中之后就喝不到了。 明日何时启程？卯时。好。展大哥，今日的花灯真好看，你可不可以再陪我看一次？ 娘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放孔明灯啊？不要着急，还没准备好呢。等你爹来了，我们再放，好不好？好。就算不夜天，千里路再远，咫尺间，岁月把故事讲述给秋烟，一如从前深情融化胸口的茧。 满甘愿。报警。好。我永远不见心田，落入风里缱绻。你的梦惊醒了流。 喜欢吗？喜欢，很喜欢。展大哥，我走了之后，你会想我吗？ 会。